沿水坐5分车的车站了，台糖了，新营、糖厂了，小火车5分车经过沿水车站，沿水5分车车站，台糖车站，沿水车站，台糖5分车的车站。八角楼，沿水八角楼，它的南边对边，有好大的灯笼啊！还有我们王爷像，对面好像叫玉云，连城巷啊，玉云巷在比较西边地震大楼附近。惠碧公妈祖庙，惠碧公妈祖庙，后面有凌霄大殿，沿水惠碧公妈祖庙，它的东南边就是桥南老街，桥南老街，青龙桥，桥南老街。建筑物有灯笼，有花灯呢，花灯照片。是在古月桥，古月桥的左边。古月桥的东边，你看，用喷雾做云幕投影，做水舞的，类似水舞，用喷雾的喷雾做投影云幕。刚刚那只是22号展示区，左边这个古月桥的西边，那条水道一直往右到那个水月桥，到夜间清水公园、夜间港清水公园，花灯主要展示区，然后往西边那个大众庙那边。前面的水道也有展览的展示区。